我就是个保姆，我浩哥你别拽我了，我谈工作的饭局我真的不适合去。保姆怎么了啊？你跟我一起谁还能说什么吗？再说了，我要是不说你是保姆那谁知道啊。哥哥真的不合适，来之前都说好了啊，都说好了我来带你吃这个老北京涮羊肉的，你怎么倒了又反悔了？为什么呀？那不是你一直拽着我来吗？我本来就不想来的。冬夏，我可是一直把你当成好朋友看待啊，你就别跟我见外了好吧。走走走走走。哎呀哟，怎么了哥哥？嗯，我好像来亲戚了。哎，你拿这个方法骗我呢是不是啊？别闹了好吧，人家在饭店等着咱呢啊。走走走进去走走。哥哥我没骗你，是真的。那这怎么办？哥哥你先进去吧，不要人家久等了，我过一会儿再去找你。哎呦那行吧，那我先进去，待会儿你那个好了你进去找我啊。好。行，那你快去吧。你找到这个饭店吃着可真不错呀。哎兄弟。哎浩哥真谢谢你啊，可帮了我大忙。客气了客气了啊，来。哎浩哥，我发现你挺喜欢喝这个顺品的啊。哎呦我跟你说啊兄弟，这可是我的口粮酒，纯粮酿造，浓酱兼香，好喝不上头。哎说到这儿浩哥，你什么时候给我找个嫂子呀？找什么嫂子呀，啊事业第一位啊，来来来。哎哥你不孤独吗？来来来，我这儿有几个合适的异性朋友，我给你介绍人。哎别别别，哎我不看我不看，这、啊、那个兄弟你这样，你先吃着，我出去透个风啊，我出去透个风。冬夏，哥哥你喝酒了吗？啊我喝酒了。那你喝点热水吧。不是你就一直在这儿等着我呢啊。为什么不进去啊？我不是说让你进去吗？你这多冷啊，一直在这站着。哥哥，你喝点热水吧，我也会舒服一点。我不喝，你喝吧，你来亲戚了，你喝吧啊。你喝吧。啊，你喝吧，你喝吧。浩哥，你。哎，浩哥，这是嫂子吗？啊，这是嫂子来了，你也不说一声呢。不是你吃饭了，你怎么出来了？哎，我媳妇催我回去了，我把单买了，我就出来了。哦，那行吧，行吧，那你快回去吧，别让你媳妇担心了啊。那行吧浩哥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俩秀恩爱了啊，改天我请你和嫂子吃饭。哦哦行行行，好好行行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哎冬夏你别听他瞎说啊，他这个人就爱开玩笑。我知道你今天来谈事情肯定会喝酒啊，本来就是给你准备的，喝吧。